州，现在准备出门，然后买点东西就去回上海了。然后呢，这个视频是这样的，我刚才呢把我刚才发的那条视频删掉了，因为我来这个柳州的时候拍了条视频嘛，然后今天凌晨的时候呢传到了 B 站，然后我发现啊，就是发了这个视频之后呢，部分的评论和这个弹幕说我在飞机上录视频，因为当时有一段是飞到中间了，是吧？然后我在那看书嘛。我就说这个我在看吴望一老师的流体力学书，然后这一段呢，我感觉引起了一些网友的批评，就说我影响了后面那位乘客的休息，因为大家有人看到后面有位老哥在睡觉嘛，我感觉呢，因为有存在这样一个问题，所以说我就打算把这个视频删掉，然后之后呢，我把修改之后的视频再投稿到 B 站上。针对这个事情呢，要说明2点啊。第一点的话呢，我这个人存在这样的问题啊，首先和大家郑重道歉，就是说我在飞机上某些时候，可能注意不到别人的这个情况，然后影响到别人休息，在此呢，向这个被影响的休息的旅客致以歉意，也向观看我视频的观众致以歉意就2方面嘛，一方面影响他们的休息，另一方面给大家带来了不好的引导啊。郑重道歉啊，不好意思啊，非常抱歉，非常抱歉。第2点呢，我想说一下，其实我作为一个视频创作者，在剪辑这个视频的时候是非常注意这一点的。说实话，如果我能预想到，这个会发生这样的弹幕和评论，我是肯定不可能把这段放出来的。能理解我的逻辑吧？因为我其实不太想让别人，就虽然说我还是想真实的展现自己，但是我不太想。都是比较负面的评价嘛，就是为什么当时我把这段放出来，或者没有意识到这一段可能会引起别人的这个批评呢？是因为是这样的啊，这不是找理由啊，我是和大家说一下，交流一下我真心的这个观点。是这样的，当时呢，我旁边的乘客也没有睡觉，然后后面那个老哥呢和我的距离呢是有段距离的。大家知道飞机在飞的过程中呢，它这个噪声本身是很大。我当时拿这个手机啊，其实离脸是比较近的，我那个声音呢很小，就是我个人认为啊，当然这个东西呢我没有做过实验，是根据我的生活经验啊，我个人认为后面那个老哥是完全听不到我说话的。就比如说我现在是以这个声音说，我说我现在准备出发去机场了，这个声音呢，如果说就是在这种安静环境下，后面人可能能听到一点点，如果稍微有点噪音，后面应该是听不到的。就是在我做出一个后面的人听不到我的声音的判断的时候，我才会在飞机上这样说话。当然也有种可能性，他确实听到了，也不排除，因为我没有做过实验。如果说是发生这种情况，我感觉我也非常抱歉啊。但是我的判断呢是，对他不会造成影响。当然我的判断不一定正确啊，就是反正是这样一个情况。这第一个呢，就是向大家道歉；第2个呢，和大家说一下为什么你们感觉这个东西有争议，我还是放出来了。总之呢，非常感谢大家的监督啊，我以后也要更加注意自己的言行，不管是在现实生活中真正的言行，还是说视频呈现的啊，这2方面都非常重要。好的，我们下次视频再见吧，拜拜。